这是某宝十几块钱就能买到的宠物，它既不是动物也不是植物，却有着超出专业工程师的智慧。这种颠覆无数科学家三观的生物，就是在地球上生活了11年的黏菌。它到底有多逆天呢？故事还要从安博士的一项研究说起。当时还是学生的安博士正在进行一项营养学实验，为了从单细胞研究到人类，安博士选中了捕食过程中最好观察的黏菌。实验一开始，安博士就配比了35种口味的布丁，想看看黏菌喜欢吃哪一种。结果无论实验多少次，黏菌都会选择同一款布丁。安博士发现黏菌选择的布丁都是蛋白质与糖分是黄金配比的那一个，难道黏菌也会像人类一样挑食？这个结果让安博士非常意外。于是接下来的几天，安博士不再投放完美比例的布丁。之后的实验结果让安博士有点慌，他发现失去了完美比例的布丁后，黏菌居然开始自己配比。他吃掉了10几种布丁中蛋白质和糖分最多的2个布丁，再一计算，安博士彻底坐不住了，因为这2种布丁的吸收比例分别乘以其中蛋白质和糖分的含量，正好等于完美比例的布丁。这个结果太惊人了，一个没有脑子的单细胞生物居然能有意识地计算出需要精密仪器才能测算出的数据，为自己搭配出了一顿完美午餐。难道一坨黏菌也有意识？此实验一经公布就引起了轩然大波。为了继续研究黏菌，安博士也从营养学转行到了行为学。很快，安博士就做了一个奇葩实验，让日本、美国、澳大利亚的黏菌进行跑步比赛。安博士发现日本黏菌前进的速度飞快，澳大利亚的黏菌虽然慢但是非常谨慎，美国的黏菌则是又慢又贪婪。有没有觉得这3个黏菌的性格跟这3个国家有点像呢？这还没完，安博士又给黏菌们换了食谱。这次赛道上放的是澳大利亚燕麦片，结果美国黏菌直接不干了，待在起点一动不动。当天晚上，美国黏菌还搞起了越狱，把桌子上的美国燕麦全部据为己有，让安博士有些哭笑不得。看来黏菌呀，还有独特的个性。几个月之后，再进行赛跑实验，安博士发现这3个长时间待在澳大利亚的黏菌都开始变得又慢又谨慎。看来一方水土养的不只有人，还有黏菌呢。接下来的疯狂实验让科学家彻底慌了，因为稍有不慎，黏菌就可能称霸地球。为了测试黏菌是否有智慧，日本的袁博士特意为黏菌定制了迷宫。他在迷宫的出口放上黏菌喜欢的食物，想看看黏菌能否快速吃到布丁。结果让袁博士有点慌了，他发现无论测试多少次，换难度多高的迷宫，黏菌都能迅速排除无效路线，找到到达食物的最短路径。凭借这个发现，袁博士获得了2008年的搞笑诺贝尔奖，原因就是发现了单细胞生物的意识。那么黏菌是如何寻找它看不到的食物呢？首先，它会先从中心向四周释放原生物质探索，在寻找的过程中，黏菌还会在没有食物的地方留下粘液标记，这样没有食物的地方黏菌就不会再走第二次了。一旦有一个触角找到食物，其他的原生物就会全部扑过来疯狂地吸收养分。这次实验之后，袁博士的测试变得更加疯狂，他直接把日本的城市规划图搬了出来，用麦片代替各个城市，并把黏菌放在了首都的位置。结果黏菌只用了26个小时就把所有的食物连接起来，设计出了一个完美的城市规划图。这个规划图甚至比日本正在使用的图示还要精准高效，这个结论再次震惊世界。要知道，日本的城市规划图可是结合超级计算机规避了所有复杂地形地质才设计出的人类智慧结晶，一个没有大脑的黏菌居然只用了26个小时就得到了最优解，这实在是太不可思议了。这个研究再次让袁博士获得了搞笑诺贝尔奖，这次是因为单细胞生物比人类更会规划交通。然而黏菌的厉害又何止于此呢？无脑的黏菌不但拥有智慧，还有逆天的记忆和学习能力。了解涡虫的人都知道，让涡虫记住觅食路线，再将其一刀两断后，涡虫不但会变成2条，它们分身之前的记忆也是共有的。这一点本来就够科学家头疼了，结果黏菌呢，比涡虫的情况更逆天。黏菌不但分身后拥有之前的记忆，还有一个涡虫都没有的超能力，那就是只要把分身后的黏菌放在一起，黏菌居然能够合为一体。那么合体后的黏菌是否能够继承分身后的记忆呢？安博士为此做了一个岩桥实验，如果在黏菌和布丁之间横放一座桥，黏菌最多2个小时就能吃到布丁，但是如果在桥上撒满盐，黏菌就会变得踌躇不前，10几个小时才能够前进1厘米，
连续做五天同样的实验后，安博士发现粘菌爬过岩桥的速度开始一天比一天快。到了第五天，岩桥组的粘菌已经能跟无盐组的粘菌同时吃到布丁，看来为了布丁，粘菌可以变得不再厌恶盐。随后安博士切下一部分不再厌恶盐的 A 组粘菌跟厌恶盐的 B 组粘菌结合在一起，形成全新的 C 组粘菌。结果证明 C 组粘菌居然也不排斥盐了，它跨过岩桥的时间也是3小时。这说明合体时 A 组已经将不厌恶盐的记忆共享给了 C 组， C 组拥有了 AB 两组的全部记忆，之后再把 C 组分成多份，记忆依然全部保留。看来粘菌不仅拥有学习和记忆的能力，还拥有交流和分享的功能，这让安博士彻底目瞪口呆了。继续实验，更加惊人的情况出现了，粘菌们不但学习能力强，他们的谋略甚至还能分享。当迷宫里的粘菌遇到另外一只新来的粘菌兄弟时，他们会把探索迷宫找食物的把戏毫无保留地传递给对方，让新来的兄弟立刻就能够享受到食物。这样高智慧的生物如此逆天，一旦开始繁衍起来，会不会威胁到人类呢？他没有脑子，却有着超过工程师的智慧，分身不但能再生，记忆还能多体共享。这种古人认为吃了能够长生不老的生物，一度被人们认为是来自高维宇宙的顶级生物，甚至在未来的某一天称霸地球，因为他已经可以操控机械了。2013年的伦敦机器人大会上，计算机专家艾拉展示了一款粘菌机器人。经过机器人对各种声音反应的学习，伦敦现场专家用声音与这台机器人互动，机器人居然能够准确表达恐惧、厌恶、兴奋、高兴等复杂的情绪和表情，反映粘菌的情绪，回应人类的呼唤。不得不说，看着这个机器人脸上的表情，心里啊有些毛毛的，毕竟这可是来自一团细菌啊。既然粘菌又有智慧，还能操纵机器，一旦它迅速繁育起来，人类岂不是很危险？幸好这种单细胞生物身上还有一个 bug， 那就是在没有足够水分的情况下，粘菌会停止生长，陷入到脱水状态，进入一段休眠期。也就是说，只要在干燥的地方，粘菌它就造不起来，但凡光线太足的地方都会让它萎缩起来，但是只要在它的身体上加上一滴水，这个休眠的家伙就会活过来。这也是粘菌能在地球上生存11年的原因。既然粘菌的性能如此逆天，它能不能用到现代科学中呢？科学家研究证实，粘菌有合成镁和锌的能力，这种合成的重金属能帮助地球净化土壤，而且以病毒和细菌为食的粘菌还能够分泌出抗生素以及抗菌物质，所以它还可以用来治病。现如今，科学家不但开始让粘菌来绘制交通路线图，他们还想利用粘菌绘制出宇宙蛛网。目前科学一般认为，宇宙主要是由各种各样的恒星、行星、小行星以及星系、星云构成。然而除了肉眼可见的部分外，宇宙中还隐藏着超过70%的不可见部分，这部分主要由暗物质为代表。这些暗物质和一些气体纤维构成了一张巨大的纤维网，因为肉眼无法可寻，想找到这张网非常难，而且这张网在电磁学上是不可见的，所以粘菌的出现给科学家们带来了很大的希望。如果把粘菌看作是暗物质的投影，那么只要判断出粘菌的行为模式，人类或许就能够推断出宇宙蛛网的密度了。也许我们距离揭开宇宙蛛网面纱已经越来越近。说到这儿啊，不少小伙伴应该已经发现，粘菌跟宇宙和人脑的结构非常相似。哎，都说吃哪儿补哪儿，既然我们吃不了人脑和宇宙，那是不是可以通过吃粘菌来补补脑呢？据说科学家呀已经先替我们试过了，粘菌是苔藓味的。但是我们可不要轻易尝试啊，毕竟粘菌是以病毒和细菌为食的，稍有不慎你可能就会被夺舍呀，千万别想不开呀。